Top 系列芯片电源维修。收到粉丝发过来一个电源板啊，这儿还标示了电压参数，输入220伏，输出5伏。看一下粉丝描述：小布老师一直看您的视频，首先感谢你平时对维修经验无私的分享。我这块板子换过电源芯片，换过 U19 光偶，换过 C69， 依然不好，没招了，麻烦处理一下，感激不尽。好的，不用客气。我们来看回板子，这个就是电源芯片，采用的是 TOP226YN， 这个就是 U19 光偶，然后呢，这个C69 的滤波电容，5伏的滤波电容。它这个现在描述是输出电压跳动啊，那我们直接上电来对一下故障。好了，接入220伏电源，我们直接上电，可以听到电源有揣振的声音。直接测一下5伏输出，电压在剧烈抖动。测量前级的300伏，正常稳定。测量芯片反馈端电压在 5.2 伏，有点轻微抖动，过低。这种故障呢，很像是反馈开路造成保护的，但是光偶都换过的。然后老铁应该是对反馈电路进行了一个详细的检查，没有问题的。接下来我们先着重检查一下芯片的反馈端的滤波电容。先测量与滤波电容串联的食物电阻正常。接下来我们取掉这颗电容测量一下。取掉电容，标称容量是7微法50伏耐压，实测还剩24微法，少了一半啊。接下来我们换一个试试。好的，装上新的同参数电容。好的，电容已经装回，再次接入电源。不去，故障依旧，仍然在有揣振的声音。测量一下后级，电压仍然在抖动。测量反馈端电压，仍然比较低，5.3伏，正常应该是5.8伏左右啊。接下来我们再检查一下给光偶供电的这个滤波电容。拆下电容，实测容量80纳法，很低。接下来我们换上一个。好的，经参照芯片数据手册呢，我们需要装一个100纳法新的电容上去。OK， 电容已经换上，再次接入电源，上电。我去，故障依旧，已经听到揣振的声音了。测量电压仍然在跳动。好，这样看来呢，虽然电容有损坏啊，特别是这颗电容容量已经下降至50%了。但是呢，这个电压跳动显然不是它的主要问题。这样一来呢，反馈电路都排查过了啊。根据刚才的测量数据分析呢，它这个电压跳动的值是没有接近5伏的。这样一来，还有一个可能就是功率转换部分以及后级的输出滤波部分有问题啊。输出滤波部分电容换过的，我们就来查一下功率转换部分。如果还不行呢，我们就再次检查粉丝已经查过的这个反馈稳压电路啊。功率转换电路呢，包括这个变压器和芯片自身以及接缝吸收电路啊。那么芯片呢换过的，变压器实际上是不容易损坏的，特别像这种干净整洁的板子。接下来我们实测一下接缝吸收电路的2极管，这个正常。再看一下这个，值都比较低啊。调过表皮反向测一下，我去还是比较低。这个值有问题啊！接下来我们敲开管角开路测量啊。好了，断开这只2极管的一个角，我们反向测量一下，有一个导通值不正常，果然有问题啊。好了，取下2极管，看一下适应是 P6K200A， 这是一个顺态抑制2极管。好的，接下来更换上一颗同参数的2极管。好了，换上2极管，我们再次接入220伏。好了，直接上电。咦，好像没有揣振的声音了。测量5伏滤波电容两端。4.98 伏非常稳定，测量这边还有一个12伏也稳定。再次测量反馈端电压5.89伏稳定正常。OK， 这次我们这个电源就算是成功修复了。好的，一个 TOP 系列的电源揣振啊，居然是接缝吸收电路的问题，大家想到了吗？大家知道这个消风电路呢，它是并在开关变压器初级栅组两端的，那么它软击穿之后呢，肯定会影响变压器初级的储能量啊。从而造成功率转换不足，电压跳动。好的，最后有需要系统全面学习开关电源的老铁，可以看一下左下角小黄车有详细的视频课程。感谢大家收看。